我跟你讲，在台南有一个隧道，它是会呼吸有心跳的，对，就是我们台南的四草绿色隧道，然后它也被我们就是媒体呢称为台版的亚马逊河。对，刚刚小杨哥带我们出国嘛，那我们现在也要出国，我们来到南美洲了，就是亚马逊河。为什么？其实这个四草隧道我也觉得很适合带小朋友去，它是很有教育生态的。不会蚊虫很多吗？它可以喷防蚊液，它很贴心。它上船之前你要穿救生衣，喷防蚊液，怕晒也有斗笠。可以带哦，真的真的。然后他们的导览员是非常专业，是很有知识性的。其实这个船程大概就是半个小时，但是你这样子慢慢的开过这个绿色隧道的时候，因为它旁边全部是红树林，是。然后它这个绿色这样林荫这样遮下来的时候，你真的很像是在那种热带雨林，很神秘的感觉。真的。然后导览员会跟你介绍说，哎，你看旁边这些是红树林，然后有招潮蟹、弹涂鱼，你真的肉眼是可以直接看到满满的弹涂鱼跟满满的招潮蟹，非常非常的棒。我觉得他讲解是真的很深度。比如说，他会跟你说为什么红树林叫做红树林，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件事情？没有。像台北市也有红树林，对。那到底为什么叫蓝树林、绿树林？因为其实它是因为它这个树皮可以提炼做是红色的蓝料，哦，所以它是红树林。对，那红树林也不是只有一种品种，所以其实来到这边，我觉得是可以感受那种出国的感觉以外，你还可以得到很棒的、丰富的知识。那我帮小兰哥问说，这样要多少钱？很便宜，200块，可以吧？含导览、含救生衣、含防蚊液、含斗笠。那你们家三口就是600块，600块，那我再考虑一下。不，这个很值得，很值得，不用飞到南美洲，热带雨林那种潮湿感就是我们要的嘛。我就没被你讲完，我不想去，不是潮湿。潮湿感。周一、周二晚上9点，姐妹站出来。